蚱蜢和螞蟻。從前，森林裏住着一隻蚱蜢，它喜歡躺在草叢裏唱歌，啦啦啦！啊，多麼美好的一天啊！一天，天氣很好，幾隻螞蟻列隊走過蚱蜢。螞蟻在附近停下來休息。喂，你哋幾個在幹嘛呢？我們在收集食物，天真熱啊！你們螞蟻真愚蠢，今天太熱了，不適合工作。過來和我一起享受涼爽的草叢吧。但是我們得為冬天做準備啊！冬天還得過好幾個月才到冬天呢，我們有大把的時間放鬆和玩樂。改天再為冬天做準備吧。但是我們現在就得準備，冬天會比你想象的來得快。是的，我們沒有太多時間了。你們太愚蠢了，冬天來了再準備吧。螞蟻們扛着食物離開了，蚱蜢一點兒也不擔心。他已經收集了足夠一整天吃的食物。我有足夠的食物堅持到今天晚上，為什麼要擔心明天呢？我可以以後再摘些葉子。每天，蚱蜢都唱着歌，在涼爽的草叢裏休息。秋天來了，螞蟻們比以前更忙了。喂，你哋幾個？為什麼不過來和我一起玩兒呢？我們沒有時間玩兒。怎麼會沒有時間呢？冬天很快就要來了。愚蠢的螞蟻，冬天還遠着呢。蚱蜢接着唱歌。餓的時候，它就摘幾片葉子吃。但是有一天，蚱蜢走出房子，它吃驚地發現大地被冰冷的雪覆蓋住了。哎呀，外邊很冷，現在要為冬天收集食物了。蚱蜢找了又找，但是雪覆蓋住了草叢，樹上也沒有葉子。蚱蜢沒有找到任何吃的。現在它非常冷，於是它回家了。我明天會找到食物的，到那時我會努力工作的。明天我就能找到食物了。所以他沒吃晚餐，直接睡覺了。第二天早上，蚱蜢看到一隻螞蟻經過他的房子。啊，一隻螞蟻，說不定它知道草和樹葉去哪兒了。你好，親愛的螞蟻。在哪兒有樹葉和草？我很餓。太晚了，蚱蜢，你難道不知道現在已經到冬天了嗎？你應該早點兒儲存一些食物。現在你不能找到任何樹葉和草了。哦，我可以的，我可以為冬天做準備，你等着瞧吧。不，冬天已經來了。現在已經太晚了。蚱蜢知道螞蟻是對的，它為自己的懶惰感到羞愧。蚱蜢又冷又餓地躺在家裏，它開始哭泣。我是多麼愚蠢和懶惰啊！現在我一點兒食物都沒有。第二天，愚蠢的蚱蜢開始尋找食物，但是它什麼也沒找到。現在他確定自己不會找到任何食物了。到處都找不到食物，樹上沒有葉子，地上沒有草，我這個冬天要捱餓了。蚱蜢開始大聲哭泣，螞蟻們聽到了蚱蜢的哭聲，它們很善良，也很可憐蚱蜢。看看蚱蜢，如果我們不幫它，它會死的。是啊，我們得和它分享食物。
於是螞蟻和蚱蜢分享了他們的食物。從那天開始，蚱蜢再也不懶惰了，它成為了森林裏最勤勞的昆蟲。